现在已经到了卫城的山顶，哎，这边可不是雅典的卫城哦，这里是罗德岛的 Lindos 的卫城山顶。然后这边呢是一个不小的，是一个小海湾，好可爱，然后水好蓝，清澈见底。它修复的，应该说还不错吧。当然，最大的缺点呢，就是太修的太完整了，所以看起来有一点假假的。那什么叫做卫城呢？在希腊古时候呢，所有的城邦在这一个镇的一个城邦高地所建立的一个城，都叫做卫城。所以呢，在希腊有很多的卫城哦。